对。啊，一般吼电源拍开，吼这摆是已经开机啊啦。嘿。开机之后，你就用这准这。嘿。左右有要紧无？都摩擦。它就是看这个，你看指令嘛，哈。看它停在哪里嘛。一般来讲，这个快速洗脱烘，它就是洗加烘。还有这个太阳的，就是有烘的功能。有这太阳。你若转过来，伊若无太阳，迄个拢讲有洗尔。你听我说哈？是。你叫转过来，拢是洗衫尔。伊这种有5种的功能是可以切换洗衣跟烘衣，柔洗、日常、棉质混合、节能这5种，它是可以切换洗衣加烘衣，也可以单纯烘衣。一般我们转过来的时候，它就是只有洗衣而已。其实就这5种可以切换嘛。可以切换。其他的都没办法切换。你这摆电伊拢袂使切，伊就是洗衫尔。其实都很简单啦。你应该了解啦哈。大致上就这样子而已。这里就这样子而已。再来就是洗剂部分放这里。这个不要放。这个不要放。通常放第2中间这一个。放洗衣精。它是你看你们放是洗衣精嘛？洗衣精的话，这个要拨过来。洗衣精。因为你要倒伊才会流过嘛。你若洗衣粉的话，倒洗衣粉要这个要朝前，洗衣精这个要翻过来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再放柔软精。这个都可以拆啊。